这种名观不是像为唐卡或壁画一样的扁平，也不是视为如图像、迹象一般的实质物体之自性或无形的形体一般，就现分而言，乃至其如眼目的黑白以上都英明观清楚，互不混杂。那么我们这个是观想的时候，这个不光是我们今天就是观想金刚萨埵的时候，平常我们观想任何本尊都一样，我们就是今天要念修观音菩萨的法，我们在观想观音菩萨的时候也一样，有的时候呢，我们就是在自己的心间观想主轮，或者是在图钉观想观音菩萨，或者是在观音菩萨我们自己观想在自己的上前方等等每一个仪轨里面呢，就是有观想诸佛本尊的这个方向和位置有些不同而已，其他的在这个我们明空无别的这个方面来说呢，都是一样的。我们在明度部分呢，就是观想非常清楚。我们在深远次第的修持当中来说的，我们也是神奇次第的时候呢，我们必须得要观想一个一个非常清楚的。从金刚萨埵来说的，先从金刚萨埵的头部来观想，或者从脸部来观想，然后就是一点一点放大到整个的身体。也可以，但是我们这里呢，就是先观想在头顶的我们自己的头顶的大的轮的上面呢，就是高度须大概有这个1尺的这样一件的一个这样的一个之上呢，就观想白色的莲花，庄严无比的白色的千边莲花。那么在莲花上面呢，也是观想庄严无比的叶轮的变。那么在叶轮的变上面呢，观想一个白色的红字，对吧？那么这些都是非常庄严无比，也是非常清楚明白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明亮的观想是一样的，这都是要去学习要练习的。然后在这个红字突然变成为金刚萨埵佛，为什么变成为金刚萨埵佛呢？因为这个来说的，以你的信心摇动了金刚萨埵的怎么说呢？悲心，然后呢，就是为了你的悲心而他就是要为了救度你。对，因为佛本身呢，就是不会放弃任何一个众生，救度任何一个众生，都是这个是佛的大悲的这个事业一个自然会呈现的一个一个显现。所以呢，就是他的慈悲心然后就是我们去动摇了他的慈悲他的悲心，所以呢，就是突然之间呢，变成了金刚萨埵佛。然后金刚萨埵佛，那就是他的身体从他的脸部开始，初步讲的话，我们就是变成金刚萨埵，那也很简单。因为我们可以平常都看得到金刚萨埵的唐卡，也看得到金刚萨埵的佛像，也看得到金刚萨埵的这个唐卡佛像的法照，对不对？所以一直这样的情况下，那我们就是看得到的像跟这个书本里面所讲的他的样子，白色一面二臂等等的这些，他的所有的包括他身上的这个穿着，然后坐姿就是身金刚加趺坐等等，这些一切都清清楚楚以后，那现在呢，我们去真正的去把它那个要悟道是从用什么去，那这个时候是我们用我们的智慧，用我们的心去想。那么这个时候我们修持本尊的时候呢，我为什么不能去想其他的事情？因为实际上真正的修持也没有什么空间去想其他的事情，因为我们一开始按照过程，从白色的莲花红字变成金刚萨埵，那就开始像金刚萨埵的身色是白色的，然后呢，就是它是一面二臂，然后金刚加趺坐，而且是一个怎么说呢？那个商运相的，然后它的13种这个宝生佛的
这个张石跟以石，然后那我们就可以观想他的这个从脸部开始放大，清清楚楚的，从这里面讲的从明的方面来说的，那就眼睛，刚是眼睛的白色跟黑色的这个接触的点。那么眼睛里面就是白色跟黑色，初步看到只有这两个颜色嘛。那么但是细微的去看到，那眼睛的白色里面也有很多红色的这个怎么说呢？那个血色啊等等这些，当然这些都是要看得非常清楚。那么自己就是一个人看一个活生生的人的眼睛里面的所有的东西的话，那也很多很多。它的这个血色跟白色还有黑色这些接触，就是这种这个它的这个结构的有很多非常清楚嘛。然后加上呢，就是眼睛上面的这个什么这个叫什么睫毛是吧？还有眉毛啊，然后就是再上去就是头发，在每一根一根的这个根都是清清楚楚的，同时呢就是观想出的这个。整个的这个脸的表情各个方面，那我们观想出金刚萨埵的脸的时候呢，佛菩萨的脸都是慈悲的，然后就非常非常的欢喜的脸。但是我们今天观想金刚萨埵的脸是一开始的时候呢，比较就严肃一点的，然后好像看起来没有很开心的，没有那么开心的一个比较严肃的，然后有点就是怎么说呢，那个。不开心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脸，因为我们自己也并不是说观想成为一个非常本尊、非常怎么说呢，亲近的一个本尊像，而在观想金刚萨埵本尊的，因为我们知道我们自己也是有相当就是造了很多很多业的一个很普遍的，就是一个怎么说呢？一个罪人一样，就是一个造业业障深重的一个众生嘛，对不对？那所以因为这样，金刚萨埵也是有不是很开心的一个样子，很严肃，比较庄严是当然就是佛本身庄严了，但是他的表情是比较严肃，也并没有那么开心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样子，要观想出这样的一个样子。自本作人着光着